是什么？给我看一下。给老爸的啊。多少啊？多少？就给几千块吧啊，不能给太多，他就乱花吗？他去打牌了。今天给我哥他给一点钱，我爸他买点东西。说一点话啊，就放个袋子啊。不会说。放好来哦，等一下雕煮菜，他煮菜都比较好吃。今天来给我大伯发工资啊，今天帮我煮菜辛苦了啊。这几天都叫大伯帮忙煮菜。啊，给你的。啊，谢谢。谢谢奥胖哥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金。刚刚看完爱胖妹的视频，感觉爱胖很会做人啊，赚到钱了会给他老爸还有他大伯发工资，做人没有忘记初心。不知道现在爱胖在家里拍视频，一个月有没有挣1万块啊？我估计不止啊。大家觉得爱胖在家一个月能赚多少钱啊？自从爱胖火了以后，他的直播间门口每天都摆1、2桌，每天都是大鱼大肉还有扣肉。爱胖的伙食真的很不错啊，看来拍视频真的很赚钱啊，不然哪里有那么多美女，还有他那些村里的人天天来他家蹭饭。我感觉爱胖为人挺不错的，拍视频赚到了钱，带上他妹妹还有猪肉佬，还有他同村的爱嫂一起挣钱。最近爱胖他老爸也总出现在他妹妹的视频，看来爱胖他老爸也挺支持他们2姐妹的。我很佩服爱胖，作为一个农村打工仔，如今是西瓜大网红，人气也挺高的。看来爱胖这一路走来真的挺不容易啊，在这里希望他越来越好吧，也希望我越来越好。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了，拜拜。